你看这只就是我刚刚跟你们说那种青少年飙车族类型的，它只要你稍稍看它就不高兴，真的，你看有没有？哦，它嘴巴就这样，其实它这样没有要攻击你，它只是在吓你而已啊。如果它就这样而已，它不太会真的去咬人或攻击人，它只会警戒，就是这样打你一下，哎，我不高兴哦。然后如果它在凶你的时候，你看别的地方，它其实我再飙一次，嘿，飙车主，我看别的地方，它就不会再弄我了，它就算了。对啊，所以一般我们常常看到什么说猴子攻击人，其实它都只是在威吓，嘴巴弄成 O 型的，对，然后人就会以为它要攻击了，然后就赶快拿起棍子要打它啊。它看到棍子，它当然就会比较激烈的反击。其实这都是因为我们对猴子的习性不了解。当你知道它只是威吓，它没有干嘛，你赶快去做一些防备的动作，说哦好，那我就看别的地方，不要再惹它。它其实都不会咬人，它们只有在3种情况会用到咬。第一个就是它的小朋友，它的婴猴受到攻击。然后再来就是雌猴，他们自己的生命受到威胁，他们才会用到咬这个动作，不然他们像平常他就一直这样拍我而已啊。就是如果没有很严重就不会。对啊，他们其实对人类跟他们接触的这么长的时间里面，他们大概都知道人会怎么样，只是说他无法预测。像有些人不是会拿棍子就忽然就打猴子吗？因为他没办法预测我们人下一步是不是会对他们做出攻击的行为，所以当你们做出让他觉得很不确定的举动的时候，他就会选择防卫。他发现我比较强势，他就推了，有没有？很弱。所以猴子根本没有你们想象中那么凶啊。你看他一开始我没有威吓他的时候，他就想说我好欺负，就打了我2下，然后我威吓回去，他就会怕了。可是你们不可以这样哦，因为你们是刚进来这个社群，你们是低位阶，然后因为姐姐已经在这边20年了，我是高位阶，所以他当然会怕我。哇，越亲近猴子，我们就越了解猴子了。原来当猴子嘴巴呈现 O 字形，表示他们在生气。这时候我们可以用2种招数来回应。第一招是视而不见，因为在动物敌对时，看对方的眼睛表示威胁，我们主动把眼神移开，他们就会觉得我们没有威胁感了。还有一招是唇动，把嘴巴动一动，因为猴子示好时会这样做。当他们看到我们嘴巴在动，就觉得我们好像在跟他示好呢。小慧，过来，你看，这是里长哎，对啊，你看它好可爱哦，你看它的耳朵啊，哦，哎，赶快对它示好。没有吗？有没有里长原谅你们了？有，他有跟我们唇动一下下。对啊，那妹妹姐姐，如果我们对她示好的话，她还是不原谅我们怎么办？那你们就赶快看别的地方啊，这样他就不会再生气了。哦，他们人蛮好的。对啊，所以你赶快跟他示好，就赶快走啦。